这个能不能打个炉子？能打能打，你放心吧。你选找对人了，我打炉子是专业的。你看我大爷，我东北来的，你给我整个好点的，烧炭的。你放心吧。干嘛大爷？我切，关了。怎么事？不灌水吗？这个灌水，我干一辈子还用你交代吗？不用灌水不。灌水不切了，我走了。不切了。哦，灌水啊！哎，我给你灌水，灌水行。哦，好。不灌水有火花呀。大爷，哎，你看这不加水还行吗？你看这火。那不加水不行，你幸好听你了。不听小人言，吃亏在先。对了，听你就对了。你见过小电工？你见过老电工吗？哎，老电工早就没了，小电工我见过。对，这就卸下来了。卸下来了。哎呦，大爷，你画的挺圆呢。那你放心，我是专业画家。这老手艺人了。哎，大爷，哎，你这个角膜机，你咋不给它带个套呢？带套不舒服。但是你戴上防护套安全呢。你放心，我找你干啥？咱是第一安全。大爷你就吹牛，这就开瓢了给他。对。哎，你还在这看呢？给我烟囱给我拿过来去，等你呢。哎，你换新车了？你那20款的朗逸呢？放瓜子卖了5万多，比市场价多卖7000。卖这么多吗？我是直接卖给了个人，个人卖个人，没有多次转手，所以卖的高，买家也省了不少钱。买卖二手车我推荐瓜子，个人卖个人，卖家多卖钱，买家少花钱。好，那我去试试去。弄好了大爷。哎呦，你这钢板太好了，你可多富。这画个圆是干嘛的？哎呦，你不懂吗？透风，不透风不是风吗？往事流。就一下。一下成功啊！大爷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啊？对呀。你炉子没炉条能叫炉子吗？这就是门吗？对。哎呀，大爷，这门整的还怪好的呢。那你大爷干活没法了，脑活没干过，净干好活。大爷吹牛逼也有一套啊。哎，我听说你们电焊有个叫养焊的，什么意思啊？大爷？养焊啊，养焊吧，得有医学。哦。哎，有氧气啊，知道吧？那你是养焊呗？我养焊，好了吧？好了，养焊大爷焊的挺好。哎，你养焊大爷干的不好，谁干的好啊？绝对好。对，好。哟，大爷，你不戴个眼镜吗？哎呦，我不怕打。你没打过眼吗？打过不正常嘛？打眼咋办？打眼找你大爷没水啊！天天都吃吗，大爷？谁说天天都吃？天天打眼吗？谁说天天打眼？那你都不戴眼镜？天天打眼不亏了。你这个炉子一晚上得烧多少炭呢？一往3斤炭就够了。能够吗？节能炉你好节能的，你关上门就省炭了。大爷，哎，你不是一晚上3斤炭就够吗？但这个门里长3斤炭，少一点没有负量，你长10斤20斤都行。大爷，哎，这炉子做的怪好的，都红了，能烧到多少度啊800度啊！你这手艺不错，啥都会吗，大爷？啥都会。生小孩也会吗？会生啊，孩子我的生一半。那另一半呢？给你交给你大娘了。大爷，你这炉子没有把手，我咋拿回去啊？不要把手，你是东北的，你东北不是冷吗？你抱着都烂团活的。行，那好了，大爷，我抱着回去了啊。好，走吧。